你你看漂亮吗？我问一个问题你觉得我们的国家怎么样？你觉得我们的国家怎么样？我是巴基斯坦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你叫什么名字？为什么笑？巴基斯坦，好多朋友他是一个，哎，你好，对，巴基斯坦中国人8条朋友，他孩子他不知道了，你知道了，76他还很小，妈妈，为什么大妈？他奶奶啊，奶奶你好，等会奶奶。他是你的奶奶，他是你的奶。他孩子，他很漂亮吗？多人，你们家的人。太好 ，Nice to meet you。OK， 谢谢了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对，Nice to meet you。他是你的孩子，你多大了？3。OK， 拜拜。去玩。OK， 拜拜。巴基斯坦人。I like 巴基斯坦 people。Yeah，你说I like Pakistan。I like 巴基斯坦。对。很正常吗？你的来一年的，他不能中国人的来。有小的呀。对呀。为什么小？遗传呀，基因。你不说英语吗？Nice to meet you。你很漂亮。我是巴基斯坦的人，巴基斯坦中国人8条。我问一个问题，可以吗？你觉得我们的国家怎么样？国家怎么样？对，你觉得我们的国家怎么样？好了。OK， 你可以拜拜。哇，What's your name? And 你的住在哪儿？燕郊，不是你这里的人。你有笔钱？对，懂。你有笔钱？No， 笔钱 ，OK。And 你学习吗？你学习？高中生。OK。And 你的？Are you shy? Yeah. Why? 为什么你害羞吗？害羞。Why?
来的？嗯？因为我不喜欢在台上听不到。啊，OK OK。你有吗？男朋友yes。 ？Okay, very good, very beautiful. And 你的衣服穿Nice to meet you. Very beautiful. 还好，very cool. 你修白的。回家吧，回家吧，回家吧。你还学吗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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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Very beautiful. 来，这来，看，切。